接下来我们要在文涛和小普之间再做出一个胜者。现在是传说中的南北之争吗？哎呦，蠢啊。好，文涛拿出一张十三，把刚刚曹文琪的万能牌用到了其他的黑色牌地方。过了。好，文涛选择了过，现在是蒲一星。就到后面的时候，整个游戏的计算量突飞猛进，而且你会变得非常非常的谨慎。你越想赢，越谨慎，越谨慎，打的牌越少。他选择了抽取了一张新的卡牌，文涛也是同样抽了新的卡牌，现在依旧是蒲一星。我都一直在算，就是怎么能把他们出出去，然后我发现我卡一张十一，文涛也不出牌，所以场上的公共牌形式是没有变化的，就是所以我只能一直抽牌，直到我抽到那一张为止，或者等到场上公共牌型有变化，我手上剩下的牌我一张都不能打，因为打了对方有可能一回合就赢了。主要两边都怕，就是自己放下去之后就别人都走了。尔虞我诈是三国，是名侦探学院。尔虞我诈是名侦探学院。文涛和长队的蒲一星南北 PK， 南大校草和北大校草的 PK， 现在又是我们的南北之争。现在是文涛这边。文涛是可以出完所有的卡牌的，红色的七可以把它和那个黄色的七、蓝色的七进行组合，那个蓝色的六可以和场上剩下的那个黑色的六、红色的六然后进行组合，黑色的三放置在那个黑色四之前，三四五把场上的一个黄色的十二拿下来用，然后就是十一、十二、十三连起来了，然后把黑色的万能牌和红色十二、蓝色十二进行组合，这样的话那一局其实他就能够清掉了。不过这个事情就是当局者迷，旁观者清。来，蒲一星，蒲一星选择抽取卡牌，文涛这边。好，文涛现在拿出了手里所有的牌，一张万能牌和一张红色的十三组成了三张不同颜色的十三，现在拿出了十一，组成了七到十一的数字，现在手里的三组成了黑色的三四五六，现在手里还有最后一张牌，看他是否能使用成功他的最后一张牌呢。拿出了场上两张蓝色的六七，组成了六和三张不同颜色的七，恭喜文涛成功出完了手中所有的牌。蒲一星，你要不要再试一下？我试一下，因为我一直被卡的牌出来。挺好玩的，整个游戏到后面会变得非常